2月23号，监视器清楚拍下失踪乔生骑着机车离开云科大校园。25号，他出现在彰化二水，留下最后的身影。从此之后，乔生就失去了踪影。而两个月之后，他再度出现，人却在台东，无法说话，还失去记忆。 从云林彰化出发，不论是往北往南，甚至切中横，要抵达台东，距离都相当遥远，最长要600公里。而刘姓乔生被发现的时候，原本骑的机车也不见了，他徒步流浪至少2天。江哥先生，你有什么状况吗？需要协助吗？ 来到寻获乔生，台东关山的公园里，还原事发经过。当时乔生就侧躺在石椅上睡觉，派出所所长经过这才发现了他。这边附近有一些黑纹，然后我想他为什么会躺在那边呢？然后他起来之后一脸茫然，那我就跟他沟通，可是他有点听不懂，他听不懂情形之下，他拿出纸条，然后他我就写，他就写英文，他说他不能记忆。 附近居民指出，这名乔生两天前就出现在这附近徘徊逗留，情绪相当焦躁。所以是昨天的下午1点多，差不多，就翻来翻去，就这样，然后一下坐，一下躺，这样。Let me know you are okay. 无论记者怎么问话，乔生只是摇头，甚至毫无反应，失忆无法说话又失忆，乔生只能靠着笔记本记录下想起来的记忆片段。 但这失踪的两个月来，他到底去了哪里，还是想不起来。警方只能循着蛛丝马迹，逐一拼凑，还原他的失踪过程。记者赖永成、陈芷芳，台东报道。